其他党政焦点，好，带你来关注高雄市长韩国瑜，他多次向中央来喊话说，主张要来设立自由经济示范区。对此，总统蔡英文他则是大力的抨击。总统他直指了自禁区让人感到忧虑的地方，就是我们进口其他国家的半成品，又或者是其他的商品，经过了加工之后再出口，就会造成商品的混淆，我们的品牌信誉也会因此受到了影响。另外，赖清德同样炮口也对准了韩国瑜，认为韩国瑜不了解自禁区的内容。我们对自禁区啊，抱持着一个反对的态度。我们也不能因为自禁区的出现，让台湾货跟中国货分辨不清楚。反对设立自禁区，深夜跟网友说心里话。蔡总统在 LINE 上 po 这段影片，身上穿的绿色睡衣透露玄机，上头的 GATT 就是关税暨贸易总协定，似乎也是针对韩国瑜而来。自禁区哦，确实是一个让人感到忧虑的地方，就是说我们进口其他国家的半成品或者是其他的商品哦。然后经过一定的加工以后，再出口以后，会造成这个商品的混淆哦，那以至于在国际上哦，那我们的那个品牌的信誉会受到影响哦。用自禁区哦这种概念哦，在国际贸易上哦已经被开始检验哦，是不是一个公平的贸易的一个做法哦？对自由经济示范区，总统明确 say no， 就是怕中国制造一转身变成 MIT， 伤害到的是台湾。而党内初选的竞争对手赖清德，此时也跟总统站在同一阵线，炮口朝向韩国瑜。其实他不了解自禁区的内容，也不了解过去立法院的真正的态度是什么。我们已经把全岛都是当作自禁区这个方向在推动了。自禁区议题发酵，蔡赖难得有志一同，联手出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